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摄影师 JCK， 一个会拍更会教的产品摄影师。片头呢是我们这次为客户拍摄的一些样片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这期呢我也会继续跟大家分享产品摄影布光的一些干货，因为我发现对于很多新手朋友来说，他们还是更喜欢看逐层布光这类的。布光干货教程，因为多灯拍摄对于新人来说还是一个比较有挑战的事情，所以我希望我的本期视频可以对于新手朋友能有所帮助。当然了，如果你想要更加系统的提升你的商业拍摄以及后期的能力，也欢迎咨询一下我们在杭州的线下课，非常有收获的线下课程。好了，接下来大家准备一些水，我们开始干货教程啦。好的，接下来我们进入实拍的环节。我之所以选择这个作品当成我们的演示案例，是因为，我们这个作品里边我们使用到了7盏灯去拍摄，可能对于很多新手来说，7盏灯会有点劝退或有点吓到了。所以这一期视频呢，我就希望用我详细的讲解跟大家解释清楚每一盏灯它是如何加的，以及为什么要加这些灯？我相信大家看完了本期视频，一定可以拍出一样的作品。就是我们去加灯的时候，我们并不是为了加灯而加灯，而是为了我们想要的效果而有一个灯去实现它。我们先看这个场景，我放大一下。我们这个场景，我是选用了一些植物类的道具。那我们去拍摄的时候，我的第一个感觉就是，我们首先要把产品打亮，对不对？你拍任何的产品，它都是需要做这一步。那我们现在，如果你直接拍的话，画面会是纯黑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首先光圈，调在 F8左右吧。而且现在大家看到外面的光线已经很暗了，所以现在如果你去拍的话，相机里是几乎什么都看不到的。所以我们第一步呢，就先加灯。好，我们加第一盏灯，把它挪在这个位置。然后在这里，我跟大家讲一个新手经常会犯的错误，就是很多人拍片子它不好看，是因为他犯了一个每一个新手都容易犯的问题，就是他喜欢把灯拿得远远的。我们的线下课学员几乎每一个学员都会犯这种问题。为什么？他离了近了，他就会觉得爆掉了或怎么样，他就觉得失控了，他就会拿远。但是你拿远之后呢，根据平方反比定律，它就会让整个画面变得非常非常的平。所以我给大家的第一个建议就是要敢于把灯拿近一点，拿近一点，你可以去通过功率去控制，可以有光圈去控制，这里还有蜂巢可以控制，对不对？它有很多的控光方法，但是我都不建议大家首先把灯拿到一个很远的距离去拍摄。那 OK， 我们先拍这一个灯的效果。好，大家看到这一个灯的效果，我们把这个主体打亮了，叶子这一部分也打亮了一些。但是就像我们正常说拍一个东西最基础的布光是什么？至少你有3个光吧，主光、辅光，还有什么轮廓光。那我们现在就给它加一下它的辅光吧。那辅光我是用了这样一个热血闪光灯在这边。好，大家看到我自己的拍摄中，我是高频次会用到热血闪光灯的，因为它真的实在太方便了。如果你每一个灯都像这样去架的话，很复杂，而且我觉得那样有点傻傻的，不如这个更加的轻盈灵动。但是在这里拍摄呢，这个打上来的这个光会有点硬，在我自己测试的过程中是有点硬，所以如果你觉得硬呢，接下来你看，我自己又用了一个自制的硫酸纸，这个硫酸纸不需要特别大，小一点就可以了，甚至你自己剪一个跟它大小一样的都可以。目的呢，就是让这个产品在上光的时候，这里是比较柔和的，而不是那种呲掉的光。好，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辅光打上来的效果。OK， 主光和辅光都有了，那我们接下来要做什么呢？我们接下来要加一个轮廓光，对不对？看这里还是加了蜂巢。我们轮廓光这样打过来，我们顺着轮廓光的方向往这看，它就是刚好打在这个位置，包括叶子的边缘也会照顾到一些。好，我们现在拍一张，看一下轮廓光的效果。OK， 我们现在轮廓光拍完了，现在整个画面的主体部分，我认为已经完成的差不多了，就是已经基本成型。那接下来我们要做什么呢？就是你有了主体，但是你背景还是黑的呀，对不对？所以接下来我们给背景加一个灯。
加的这个灯呢，我在这里还是加了一个蛋格，它就相当于蜂巢，然后它的角度呢是稍微偏一点，不要这样去加，而是这样去加。这样你这样偏一点呢，它就可以打出一个从亮到暗的渐变的效果。我们看一下背景光的效果。OK， 现在我们有了背景光之后，难点就来了，就是你怎么样继续把这个画面去做一下提升。我相信很多新手，都可以做到这一步，就是把主体和背景都做一个。比较好的呈现吧，但是我自己的观察呢，就是画面中的这一块部分，你看，包括这个叶子，包括这也是我随便放的啊。那我觉得它们的细节没有呈现出来，而且主体是亮了，背景这一块是亮了，但是这一块我觉得我们还可以给它去划分出一个层次来。那我用的方法呢，就是我用这个，用猪嘴，尽可能让它小一点，猪嘴在这里呢。我们去这样让它打过来，让这个区域可以有一些上光。好，我们看一下猪嘴的效果。OK， 我觉得这个光上来之后呢，它就有了灵魂，画面中也更加的透了。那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下有哪些可以修饰性的光源。比如说，我觉得这个叶子部分。来看这个叶子，我觉得它现在呈现的质感还不够，所以呢，我希望有一个光能把叶子再打亮一下。那我现在就用到了这个灯，我通过这个方向打过去呢，然后它会打到这个叶子。然后大家注意一下，我这里用到的是10度的蜂巢，其实是为了进一步的控光。这样打过来呢，其实对它也能带到一点光，但是不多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第6个灯的效果。好，第6个灯的效果出来，我感觉整体已经还是不错的了，但是前面还是有一点暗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就希望前面的这一部分也能上光。那接下来我再给它加一个光，好，这个光放到下面了，也是加了一个猪嘴，也是用了一个热血闪光灯。OK， 我们现在把这个热血闪光灯加好之后呢，它的目的是让它打到这一块区域，包括把前面的这个松果打亮，这样前面它又会多出来一个区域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效果。OK， 现在就是这个原图了。那我们进入后期我是怎么做的呢？其实我其他的几乎什么都没做，我就是用了一个我自己调的预设，把预设套上来之后，然后在 PS 这个风格里面，我选择了 Adobe 鲜艳，让它更浓郁一些。以后在拍这种油画背景布的时候，你就直接套用我的预设，相信也可以出来不错的效果。当然你不选这个，你通过自己去调对比度或者曲线，一样可以达成同样的效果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好，这就是我们本期案例的分享了。如果大家觉得本期案例对大家有用呢，也希望大家3连、收藏、关注一下。我们之后的教程会很精彩，因为我觉得现在像我们这样非常细致、非常耐心的给大家做教程的博主已经不多了。好，大家如果喜欢的话，就欢迎关注我的频道，给我3连，这样是更好了。我下一期也会继续跟大家分享干货。好的，拜拜。